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小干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小干是未先假先，牛栏假路边。未先假先的意思是，修炼的功夫还未到遐，煞假做已经得道的仙人。牛栏甲路边讲的是牛港甲鹿港的性器官，在汉药内底是一种纵容的补药。以价值来讲，路边比牛栏搁较贵。这句话是在形容有一寡人毋捌假捌，啥物拢毋知，煞地假谱。搁较严重的，就是一支喙糊绿绿的变仙仔，利用讲话的美角，也是偷食步的方式来欺骗众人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